不顾全球各国强烈反对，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 USTR 4月17日宣布，除了对前往美国装载出口货物的空船，将对中国建造或拥有的船舶征收所谓港口服务费用的政策，将于2025年10月14日开始实施。一、中国建造且由中国公司拥有的船舶，每吨收费50美元。未来3年，每年增加30美元。二、中国建造但由非中国公司拥有的船舶，每吨收费18美元。未来3年，每年增加5美元。三、如果按集装箱计费，每个集装箱收费120美元，未来3年增加至250美元。同时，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又将矛头对准了中国沉船岸起重机、集装箱运输底盘以及底盘零部件，拟对这类港口货物装卸设备加征最高100%关税。5月19日将举行听证会。中国在全球航运业、集装箱制造、物流和港口设备领域拥有显著优势，市场份额居世界前列。中国是全球最大的海运国家之一，2023年港口货物吞吐量达170亿吨，集装箱吞吐量超过3.1亿标准箱，连续多年位居世界第一。在全球前10的集装箱港口中，中国占据7席，包括上海港、宁波舟山港、深圳港、广州南沙港、青岛港、天津港和香港港。其中，上海港自2010年起，连续14年成为全球最繁忙的集装箱港口。2023年吞吐量达4915.8万标准箱。同时，中国也是全球最大的集装箱制造国，约80%的新集装箱由中国生产。中国国际海运集装箱集团 CIMC 在国际集装箱市场占有超过40%的份额。在港口大型设备制造方面，上海振华重工 ZPMC 是全球最大的港口起重机制造商，曾占据全球集装箱起重机市场约75%的份额。其他特种设备和载重设备由于价廉物美、实施经验丰富，中国厂商也占据国际市场重要地位。此时出台有关政策，美国用心不可谓不显恶也。